我拼了命的努力，我只想证明自己。如今这个社会没钱，谁能看得起你？生活中的压力，它被我化作动力。混了好几年，我仍然没有半点出息。感情上的失意，它被我看作激励。山盟海誓的爱情，它算个什么东西？不想再失去，我继续努力。可是我得到的还是他妈的一败涂地。我再一次的激情和再一次的努力，再一次的我换来的又是迎头痛击。当我往前追的时候，我会把脉抓得更紧，痛苦的满足了还要继续装上。我的梦只是一个简单的想法。